一次就解决。哎，这是我们在临床总结出来的经验啊。你看我们郑州有很多这个家长找我治疗的时候，有的家长的小孩一次就搞定，有的家长小孩2次，有的家长的小孩甚至3次都搞不定。那么我通过私下去了解，发现了一个问题。哎，相信我的，特别相信我们的，就坚持用我们的方法，从来不用抗生素，他就一次基本上好了，就算不好再来一次又好了。第2次再发烧感冒就一次解决。那有的家长就不行啊，他就觉得他家小孩发烧了，他不吃药他心里难受，他就放血完了之后还给他吃抗生素，第2天又起来了，再放之后还能下去之后，你再给他吃抗生素还会往上涨，那么他就不一定2次能好啊。大家记住啊，大家记住，哎，如果说你家小孩你能坚持住用中医的方法治，以后就非常好治。哎，那么你如果说你坚持不住，让你家小孩吃药，那你以后就可能出现2次3次也解决不了的啊。那么我们这个放血是双手的啊，双手的啊。有的老师啊，这个问啊，双手刺血啊，双手不是单手啊，2个手都要放，2个手都要放。坚持不打抗生素的话，好的快；你打抗生素，好的就慢了啊，好的就慢了。咱们小孩就用这个方法，不扎针就可以啊。哎，如果是小孩的不扎针，哎，那么有的时候小孩了，如果咳嗽了怎么办？我们用针灸，但是刺激自己穴位就起针了。哎，那么大人留针啊，14岁以下小孩刺激穴位不留针啊，刺激穴位不留针。哎，放血的位置在哪儿啊？哎，那么我们给大家讲完了啊，少商、商阳、中冲放血。哎，高热的放耳尖，有炎症的放曲池啊，有炎症的放曲池。哎，这个给大家讲完了啊。那么大家截屏一下啊，我们给它擦掉，重新总结一下啊，重新总结一下啊。哎，第一个，哎，就是第1步啊，我们刺血啊，第1步刺血，刺血的穴位少商、商阳、中冲啊。第2步啊，那么高热的我们在耳尖放血，有炎症的曲池放血啊。所以说最多的放这么多。哎，如果你家小孩积食了啊，有积食的，你可以放4缝啊，4缝。哎，那这个效果也是特效的啊。如果你家小孩有积食的、积热出现的感冒，要放10缝。哎，你最多把这些穴位放完啊，最多是这样啊。哎，所以说这是一个啊。第2步针灸啊，第2步我们就针灸啊。哎，没有记完的，有的老师刚才没截上屏，一看回放，从回放上截啊，从回放上截。哎，如果你没有截上屏的，你就看回放啊，后期看回放。因为刚才我已经讲的非常清楚了啊，少商主要是肺经的井穴啊，把肺的病气排出去；商阳把大肠的病气排出去；中冲防止逆穿心包；耳尖治疗高热的；曲池治疗炎症的，对吧？都给大家讲完了。所以说原因也给大家讲完了。有积食的，哎，就是你这小孩如果积食了，积热的啊，阳明有热的，你就放10缝啊。特别是久病入阳明经了，就要从这放。哎，所以说有的小孩就放血就解决。哎，那么第2步，如果他有咽喉炎、咽喉不适，包括咳嗽的怎么办？我们扎针扎什么呀？哎，扎列缺，哎，扎列缺啊，加天突啊。大家看一下这2个穴位啊，哎，大家看一下这个，第1个穴位列缺穴啊，列缺穴是什么穴位啊？首先我们看一下列缺这个穴位，非常重要一个穴位啊，有很多老师学过。哎，那么它是手阳明肺经的。哎，它有2大的穴性啊。第一个，它是肺经的络穴，哎，肺经的络穴，哎，络穴的作用非常特殊啊，通治表里2经病，它可以治肺和大肠的疾病。所以说，络穴可以治肺和大肠的疾病啊，列缺穴治疗肺系和大肠系的疾病。哎，所以说通治表里2经病的特点，络穴功能非常强大。哎，列缺是什么呢？在古代，列缺代表闪电啊，那么它代表的就是闪电啊，它代表的就是雷神电母啊，也咱们说了，闪电就相当于什么呀？电母。哎，那么咱们说了，打雷下雨啊，打雷才能下雨啊。这个天气闷热的时候，一打雷一下雨，哎，这个天气就转晴了。所以说，它就转晴的第1步，列缺这个穴位啊，哎，是肺经的络穴啊，肺经的络穴。第2个它是什么呀？它是主任脉的，哎，
它是任脉的开关穴。哎，咱们有的老师学过七经八脉啊，七经八脉上面都有开关穴。像任脉的主导穴就叫列缺啊，列缺主任脉，可以把任脉打通啊，可以把任脉打通。哎，那么它这治疗范围就比较大了啊，因为任脉上面的很多疾病，治疗疾病啊，你比方说任脉的治疗原则有一句口诀叫什么呀？强壮为主，次分段。大家想一想，哎，你发烧感冒了，说明你身体不够强壮，哎，所以说你扎一下任脉可以强壮身体啊，所以说任脉的主要治疗原则就是强壮为主的。啊，强壮为主的，所以说你身体不够强壮，也要扎列缺，也要扎列缺，把肺功能增强。肺功能一旦增强，任脉的循环增强了，你就身体就变强壮了啊，就变强壮了。所以它治疗的原则非常多，我们记住2个：第一，它是络穴通治表里两节病，肺和大肠系的疾病都能治。那么心肺同源还可以治疗心脏病。哎，第2个列缺主任脉，任脉主要是什么呀？以强壮为主的啊，所以说列缺主要以强壮为主，它可以强身健体。啊，可以强身健体，所以说列缺非常重要的一个穴位啊。第2个天突，哎，那么这个穴位也非常特点，也非常有特点啊。天突，哎，就是凸出来，哎，那么相当于什么呀？相当于天窗，哎，开天窗。那天突就是突出在天上的啊。如果你在农村住过，你就发现以前的农村，哎，那个灶火里边啊，就是咱们说的厨房里边有个烟囱，厨房里边那个烟囱啊，你看。古代的那个房子啊，你看古代的房子这样，哎，你就发现古代的房子后边有个烟囱，哎，这个地方修个烟囱，为什么修个烟囱？往上冒烟的，哎，如果它没有烟囱会什么样呢？这个烟会在屋里边聚集，全部都是烟，就会造成咱们说屋里边没法待。那么有烟囱干什么呀？把这个烟从这个地方排出去。所以天突是干什么的？天突就相当于烟囱啊。突出在天上的，你家里边、你房子里边突出在天上的，在人体当中，它就是一个排人体病气的一个通道，哎，它就相当于哎咱们农村里边的这个烟囱啊。那有的老师没有见过这个烟囱，哎，你没有见过的，哎，你可以想象一下啊，房子后边有个柱子，哎，那么比房子高，哎，它就把烟排出去了。所以说天突就相当于烟囱，你把它一通开，好。哎，那么咱们说肺中积寒、肺中积热都会咳嗽，这个时候你把天突这个地方一打开，这个咳嗽立马就好，啊，立马都好。那么包括咽喉炎，一针都见效，你只要会扎，立马见效。哎，所以说这是我们针刺列缺和天突的原因。好，咱们直播间所有的老师听懂的老师打个1来，哎，听懂的老师打个1来。天突一会儿我们在实操的时候会给大家讲怎么扎啊。听懂的老师打个1啊！你首先第一个要明白我们针灸的意义在哪，为什么要扎这个穴位？哎，第2，哎，那么我们在实操当中再给大家讲操作，你首先学习的东西按这个方式去学啊。好，今天所有的老师都学到了，哎，所有的老师都学到了，能学到最好。把一个记号笔先拿过来，我先把第一步给他们标一下穴位。